攒了3个月的一些化学的泥和废泥。Hello， 欢迎收看蜜桃手作，我是你的大桃桃。好久没有来混一波美美的泥了，你们猜全部化水的泥混一起会不会成型呢？淋上去好像在做什么美食一样。我们现实可以吃的黄色果酱好像还是有点少哎，红色的比较多吧。还有这个，哎呦，这个上次我们做的小籽籽热波菌泥，把它当成大猪蹄子尽情揉捏吧，感觉还是挺好看的。但是这么多籽泥，感觉混合后那一定会很好看吧？那咱们不用手，像拌饭一样搅一下。后来你们心急淘为了节省时间，还是上淘抓机啦。因为有很多化水的泥，我感觉这不是混泥，像是在搅拌一块泥成型。混合时会有点黏，混合后是一个枣红色哦，全程没有再加鲜绿水，直接把化水的泥都混合成型了，完整的混完就不黏了。那咱们下期见哦，拜拜。